80，不拿到曲柄，那张肯定不行啊！总共15块钱，真的。都。好了，这个收的40啊，2杆活塞曲轴，戒指做好了，找个木头试一下，试试啊。好使，特别好使。这家装那沉呢？听说这一节是3000的呗，3000毫安，他这是一节是1300毫安啊。这个灯咋了？